大家好，我是鸽子。今天我们去张家界槟榔谷。槟榔谷是湖南省十分有名且极具特色的户外线路，它包含了古河床徒步、看洞、丛林穿越、溯溪、峡谷穿越以及攀岩。但是这条线路具有一定的危险性，并不是网上说的有脚就行。对于新手和小白来说，在没有领队的带领下，还是需要谨慎前往。自驾前往的话，需要导航张家界槟榔孔，然后根据导航就会来到村子里。村子里有很多停车场，村子里的小卖部不一定随时开门，所以来这里大家一定要准备好足够的食物和饮用水。这条线路运动量比较大，推荐大家带至少2瓶水。然后防滑的鞋子和头盔以及照明设备是必须装备。从停车场出来，看见路边的台阶就是槟榔谷的入口。从台阶下来，穿过一个100多米长的山洞，就到了古河床。沿着古河床前进10几分钟，就来到了洞穴恶魔之眼的入口。穿过这个洞穴大概需要半个小时。进入洞穴以后，开始伸手不见五指，所以要准备好照明设备。洞穴里的石块非常滑，所以最好穿防滑的鞋子和戴好头盔。洞区的后半段开始出现积水和钙化池。越接近洞口，出现的垃圾越多。我靠！你看这些垃圾哦，我找不到地方下脚了。穿过垃圾堆以后，就能看到洞口。这个出口也是最多人拍照和最出片的地方。这一段比较简单，如果只想拍照，在这里就可以结束了。后面就开始进入槟榔谷的蓝渡线路。从洞口沿着土路爬出天坑，映入眼帘的就是天使之门。现在我们需要沿着山路在树林中前进，穿过天使之门。我们从前面恶魔之眼的出口，沿着山路，终于走到了天使之门的下面。现在我们的下一个目标，走到峡谷的下面去，然后就开始进入加尔沟。从这里开始就是一段非常陡的下坡路，可以抓住路边的树藤慢慢往下走。下雨天千万别来，非常容易滑下去，摔得遍体鳞伤。一直往下走，到了谷底就是贾尔沟。沟里小溪的源头来自于洞穴的地下水，然后流出去到了毛岩河水库。沿着水流溯溪前行，大概行走几百米，就来到了地缝的入口。一进入地缝就有2段攀爬，这2段相对比较简单。第3处攀爬点，如果比较胖的人很容易卡住。第4个攀爬点可能因为没有抓点，需要领队拉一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沿着地缝继续往前走，就到了第5个攀爬点。这个攀爬点比较有难度，然后很多人在这里停留，地上也有很多的垃圾。这一段推荐能力强的朋友拿个绳子在上面做一下保护。这个高度脚一软摔下去还是非常危险的。第6段攀爬点非常难，可以从旁边挂着彩旗的小路绕过去。到了最后一个攀爬点也是比较难的。完蛋！这块垂直的石壁大概6、7米高，如果没有能力比较强的领队先爬上去丢绳子，对于新手来说是怎么也爬不上来的。过了这一关，再往前行大概10来分钟，看到一个水泥楼梯，也就是到了出口。槟榔谷的起点和终点相隔了5公里的公路，如果不想走回去拿车，台阶上也留了很多接送司机的电话。我们从加尔沟上来了，然后它的终点就是这里，毛岩河镇徐家堡村。它的这里有个很大的一个停车场。如果你不想叫车的话，就可以开2部车，把1部车放在这个停车场里面。如果要叫车的话，峡谷那个石台阶上面写的有电话号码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下次见。